的思想撞了一车，不自信老跑遍全国去把思想传播，知乎者也在其中，他的话语千古传颂，几千年的优秀传统现在也能使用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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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孔子曾经曰过，苗好学不吃老虾问，跟孔子远方来不亦老虎，孔子曾经曰过，再任性必有我师曰，学不思走亡，三省吾身，为人谋而不忠乎？